当初对你爹都要负责，我着拢无做，我是要负责啥？我是有某的人呢。啊，不过我已经是你的人啊，我会当做你的情人。啊，不过我无怀疑，我爱的人是阿峰，我绝对袂当失去阿峰，我。 哎呦，这件代志绝对袂当互阿公知影啦！董事长，你安尼开嘴害嘴拢是恁某，我从来毋捌看过像你这样行某的人呢，实在够无路用的。你甲伊讲，今日这件代志，你拍算要安怎解决？要安怎解决？我嘛毋知啊，飞弟哦，我是无可能甲你做伙的啦。 好，既然你唔肯给我一个名分，那呢，你就给我一笔遵守费。那无，我一定把这件代志讲给胡林听。不用，绝对袂当甲胡林讲，伊绝对袂当互伊知影。你莫讲，我拜托你。嗯，董事长，你唔是讲？ 你也惊胡林不相信你吼？既然你惊代志要空，那呢，你就摕一笔钱，甲我随摊起来。你放心啦，摕到钱了后，我就袂甲这件代志讲出去。阿德咯，你即马是要甲我先人跳，枉费我对你遐尔好。你无慷慨，我互你慷慨；你无薪水，我互你预支薪水。结果，你即马竟然对我恩将仇报。董事长，宋经理毋是常常讲，女人当自强，想要爱钱，就靠家己本事去趁钱啊。 啊，我即马都是咧靠我本事趁钱。你这毋叫做本事，你这叫做骗术。董事长，我知影你足惊某的，所以吼，我无想要为难你。只要你给我300万，我就把这个相片拢删掉，而且袂甲狐狸讲这件代志。你还是赶紧去存钱，好哇。 那无，我是无遐尼侪耐心等你哦。狗屎的，你来这讲啊！ 最近哦，咧烦恼马克的代志，迄白头鬓哦，生就侪出来，看起来就老气，我特别建议哦，染过底了哦，又不容易维持发色，真紧就搁爱保养，迄头毛哦，嘛变啊更脆弱，又容易断裂毛躁，唉，妈咪。 咱查甫人四十岁以后，要好好的照顾头发。我因为直播工作的关系，常常要染烫做造型啊，毛家的头毛的问题。不过吼，我今仔有准备秘密武器要送给你。什么秘密武器？来，去好好保养头皮，莫阁受这样无欢喜的代志。行，来去。 就是这罐洗发露，它是专门为染烫还有受损的头发设计的。
里面有咖啡因成分和小麦的萃取物。哦，一个维他命原 B5， 能修护干燥受损的发丝。哦，这么丰富的成分哦。嗯。两位贵宾，洗发露已经停留2分钟了，我们可以到后面冲水了。好，谢谢。稍等一下哦。这做发露 C 料哦，新加坡赶快呢，头发很滑顺，啊，平起来哦，有一股清香，真的啊，而且还够添加角蛋白，能维持淡染发后的颜色。妈咪，我要这秘密礼物送了，没卖哈，没卖没卖。哦，你总算有笑容啊！你规天咧油头革面，你知影无？你的查某囝我吼，就要得忧郁症啊啦！太衰啦！我唔是条狗医哦，要让你操烦呢。哎呦，妈咪，我当然知影，拢是迄个臭 Marco， 伊的迄头脑吼，唔知是多一条神经吼，接唔着，再做这种代志。啊，你最近够改练到啊？讲到这吼，我都真正超想去的。马哥自从去工地了哦，我打电话给伊，伊唔是唔接电话，就是不读不回。啊，真正搞我这个阿姊当作是塑胶呢。无得卡，伊是咧无用啦。妈咪，你莫家己骗家己啊啦，你的囝你想清楚。Marco 吼，完全就变了一个人啊！伊根本都唔是以前迄个打拼、努力做啥物代志，拢爱做 perfect Marco。唉，你嘛知影，咱大房 Marco 就是大少爷啊！就是迄个李房啊，迄个查某人伊就想要看咱的好戏。那是 Marco 伊阁无振作。我真正是一棍吼，想要甲剥落去，甲剥好清清。洋洋，你还替妈咪哦解鼓咧，给伊一点仔时间面对即个打击。啊，你是安怎？你要甲伊讲，你嘛知影，马可上听你的话。我好，伊是毋是连你拢袂插？不用的，咱来去工地找伊，行，来去。找创啥啦？马可无想要看到我啦。嗯，我想要看到伊。你拄仔有讲啊，咱甲马可鼓励，咱即摆就去工地帮伊加油打气，行 ，Let's go， 行行行行，行来去来去啦。Marco， 平常时卡袂着啦，就转大细声啦，抓阮的空棒，家己帅勇在上班时间，就醉到安尼。Marco， 起床啊，恁老爸来啊啦！起床啊，起床啊，起来放尿啊！喂，你有听无？起床啊，起床啊！去放尿啦！嘿，你是从啥？夫人，我是要叫伊起来啦，因为我这吼有上重要物件爱请伊签名啦。安怎？叫做阮两个是三岁囡仔哦，敢有人安尼哩叫长官？哈？大小姐，你误会啊啦，因为我叫伊叫真久拢叫袂精神，我无办法啦。我唔是刁故意啦，你是故意的。我一定吼把这代志甲你的 CEO 讲，叫伊吼甲你惩罚。唔是啊，我从来嘛捌看过讲吼，你是个啉到醉茫茫的顶死啊。好啊啦，刷刷去啊啦，
以后吼，卖阁安尼啊！伊是工地的主任，啊，你对丁师遐尼啊无尊重，啊，是要叫其他的工人安怎？看啥学啥，以后嘛安尼对待你是？是夫人，我知唔对啦，以后我会注意啦。吼、哦，妈咪，你吼那很简单的放过伊。亲像伊这种人吼，你就是爱甲教死，啊不后摆吼伊有机会，伊就会欺负妈婆呢。教死伊阁安怎啦？因家甲这条蛇哦，算在马可的身上，马可以后日子毋是阁较歹过。阁再讲啦，你若予杰森知影这件代志，就表示讲恁爹地啊，阁有陈红梅，拢知影马可在上班的时阵在烧酒醉啊，最后嘛是害着马可啊。光头白日就甲我啉啊烧酒醉，我两个讲话喊大声，哈，果然继续困。哎呦，规身躯拢是迄臭酒味，啊，真正是。哎呦，拄只迄下骹手人拢安尼糟蹋马可啊，你这做姐姐嘛要安尼糟蹋伊哦？马可啊！马可，哎，马可，张耀宗，给气疼啊！你创啥啦？你搁加问？你看你变啊什么款？敢有亲像大伯囝？你到底要失职到什么时阵啊？马可啊，来啦，饮一罐水。啊！你别好管啦！马可，你这是什么态度啊？妈咪是关心你，伊也是莫想关心我啦。为娘也知影，如果你发生地啊，忍着我甲爹地回去嘞啊！我这世人啊，敢若不管做什么代志，拢会一直互你干回去嘞哦。啊，我无要紧啦。为着我即摆已经不是张文斌的后生啊，以后哦，代志换换的啦，免阁讲实话，讲实话啊。马可，你莫讲气话啦，你永远都是恁爸爸的后生，嘛永远是张家的大囝。这位张夫人，请问一下哦，即摆张家是你讲的准算吗？你伫个张家当做主？那是会使，我哪有可能把红派人叫来搞工地？我真正哦，我的气哦，想要跟你拍，你讲话那喊你要斩你，喊你要歹听啦。无多啊，这是我的天性啊，是迄个啊，曾经是阮爹地讲的啊，伊讲就是因为我伤过粗菜，才无介意我，甚至无想要提我这个后生啊。伊是伫讲气话，伊哪有可能袂提你这后生啦？啊，不过是啥？我生到这么粗残，这么阴天的个性，就是你啊！就是你跟那查甫的啊，我生做安尼啊，敢不是？靠！你唔是话回事嘞？但今晚不搞回事。张耀宗，你搞我点点哦，你啉烧酒醉啊！啊！不过我感觉足奇怪的是，你明明就是大母，你才是张夫人呢，偏偏你到底要让家己活到这么委屈，活到袂输家己敢若小三共款？你会当把我生到这么粗残？照你讲，你应该比我较凶啊，敢不是？有当时我真正足希望的，我若是陈红梅后生就好。上无我阁有一个，会当替我用心计较，无惜一切代价，保护家己囝的妈咪。你真正是啊！好了，妈咪，你莫搞动，我今仔吼就是要甲拍清气。即摆连你毛主席要甲我拍，
别怕，别个讲都无唔对，是我无好好啊保护你，我无尽着做妈妈的责任。我就是讲，我只要吞忍，什么代志拢会当圆满。我只要吞忍，一切拢会平安无代志。也唔过我唔对，是我错啊，是我唔对。伊搁伫遐讲同款的话啊！恁后生这世人的前途，就是让你吞忍吞忍到无去的啦！我已经对你这个妈咪，无抱任何希望啊！扫去啊，就安尼啊啦！马可，不要进来啊！妈咪。马可，伊啉烧酒醉，你莫把伊的话听入去啦。你讲得无唔对，拢是我害你的，我害你好欺负的。不不不，无啦，妈咪，跟你哦完全无关系，这一切哦拢爱怪爹地，拢是伊的唔对。哦，对马可，我一定要跟伊斗相共，爱回转来。不过，你去家底去啊，求过出水解的啊！为着马哥，就算讲我跪咧求伊，我嘛怪伊，我一定爱做到够。无彩，我全当我走去识到呢，是讲哦，好伊个哦，这么好运，甲我相亲的迄个查某囡仔一个惊喜。啊！上当一看，阿娘话，姑娘变姑婆啦！来，竟然是哦，富贵本店迄个总经理高小姐。哦，伊看我眼神哦，袂准要甲我拆一下落房呢。哦，惊伊变惊遐，我哦，要咩叫惊死啦！哈，哎，阿哥啊，迄个，勇哥啊，你倒个卖回来回去啦，倒阿先放下啦。哎呦，哎呦。哎，麦克啊，我你讲哦。你实在是做好大胆，高家小姐你也敢去甲惹伊啊？哈，哎呀，啊唔好你家仔讲哦，哎，你无代志，规场好好的演阁出来，你有够幸运的啦！真正是的，哎，大哥啊，大哥啊，阿达。哎呦，好啊啦！恁两个莫伫遐比来比去好啊！恁手袂酸哦，我伫边仔看到哦，心拢就酸咧呢。哎呦，大哥，你总算哦开始讲话啊！无我甲勇哥两个人比来比去，比迄半迄步地又搁较吃力。哎，大哥啊，我知你即卖哦心情一定足无好个啦，万一是想讲哦，要去找哦文斌啊，算得了数。哎，唔过喂。你也知影讲，咱是结拜兄弟呢，我哪可能讲无听你的啦？啊，不过啊，佮大家哪讲咯，我有答应闭关哦，无论如何安怎，妈也好好啊，一只甲你照顾好，对不？对啦，大哥啊，你着好好调养身体，对不？啊，咱才偷偷计划，啊，偷偷去执行哦，家己的犯罪证据甲找出来，交警察，互伊哦抓起哦，吃免一饭。想好计划，啊，才偷偷进行。我几岁啊？我阁活着性命，通好等伊啊！我真正可恶，竟甲张文斌哦，碎尸万段，拆家落房。大哥啊，啊你即摆讲话哪会比哦勇哥吼，更加看下得开？啊，唔是啊，啊比安尼起哦，更加凶。对啦，无咧啦，安达啦，哎吼，你的归去哦，你的你的身体哦，都直接哦。啊，未复原哦，你规矩先一只静养好，哦。啊，我先带个麦克哦，来去找文斌哦，算一下账者。不，勇哥啊，你卖啦！哎，我食到这个过程都靠这个面，甲靠这个嘴呢。哎，我也袂晓冤家相拍，啊，你叫我陪你去谈判，我惊啦。麦克，哈？你这是兄弟啊，无你即摆是讲啦，你是要唔去？你也唔去的时阵，我行去倒啊！我跟你讲啊，跟你话变哦，话哦，你讲行个屁吧哦！别卖啦，
我安尼啦，咱先并啦，我陪你去啦，吼。啊，也毋过我干那负责哦，去甲呛声，无负责动手，安尼敢会用诶？哦，你安尼讲啊，啊，会用你啦，好好，行行行。啊，两个好兄弟啊，我知影哦，恁拢上听我诶啦。确实讲哦，我若一讲哦，是去用害死。我相信你嘛是替我报仇啦，对吧？这样就讲，无咧啦，用口卡就较好，家哦看报的啊，甲白白个，等下海停海，啊我较好讲话，我想吃，啊用嘴脑甲淹死。啊，实在，你实在是的，我那个等下海都淹死啊，你嘴脑是变得我来淹啦。我对吼，好啦，你看，连恁都发都替我这个好朋友报仇啊。冰哥是我的温情人呢，也是我的兄弟呢。我替伊报仇，敢有啥物唔对？哎！哎，你讲了无唔对嘞啦。啊，不过哦，我男主人大丈夫啊，我已经答应秘诀啦。哎，啊，我讲出去话，敢会无照做呢？安尼我敢是男主人啊？对啦对啦，大哥啊，你着听勇哥的话啦，伫遮哦，好好调养身体。啊，那无，你甲阮厝的哦，发生啥物代志？我是免来甲美官姐交代啦。啊，若美官若真正怪来，你就讲是我家己要出去就好啊。你那，哎，哎呀，啊无，啊无安尼啦，大哥，我跟你来去。对，勇哥啊，你嘛拜托的，迄个大哥咯，口讲都口讲袂好啊，你讲怎么跳来乱？哎呦，卖乱啦。是啦，我这卖意思是讲哦。君子报仇三年未晚，等啊大哥哦，把这身体养好、养养的时阵哦，咱才找一件那个检查那个哦，来去把文凭啊撒出来，把伊手尖头啊一支一支一支哦，把伊肉拢啊留啊剩一支骨头。我咧叫赵春公伊若无死哦，无嘛不要想办法哦，治者吼，迄个散水哦倒咧啊病房遐，互你啊伊个海袂叫母，安尼敢好？唔好呢。不管哪唔好时阵，我甲你讲啦，今仔无论如何哦，我有答应美官啦，绝对袂让你离开这间病房。哈，大舅，歹势。对，为着美官姐后半世人的幸福，咱的裤头拢夹掉的，绝对袂让你哦离开阮的身躯边。麦哥啊，勇哥啊，我知你是为我好啦。自从冰哥离开了，你是我上好的兄弟。我食到这种会所啊，有恁这尔重情重义的好兄弟陪在我的身躯边，我是才好运的啊。对了对了，阿达啦，啊，阮这话恁也听会落吼，啊，听落来好好休困，啊。对了，我头段可能话讲了伤多啦。现在吼，所以就要吹打啦。好，你不是去看只连麦话啉起？哦，我随便。好，六哥，六哥好。好，哥 ，OK，OK，OK， 好好好。哎，记得来。啊，哎，大哥，哎呦，你先哪啦？干脆，我来叫你讲，唔当激动啦。你安尼哦，是伤到干脆啦。我干脆可能离开啊啦，应该是有老鬼啦。安尼，哎，用啊。哎，你叫护理师做，给他处理一下。哦，你稍等一下，我来叫护理师吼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哎呦，你困嘛，莫困到安尼，我看头看面啦！哎呀，啊！啊，你人到倒？来啊来啊，边个姨娘来啊？哎，哎呦，啊大哥人嘞？哎呦，用啊，你是安怎过来啦？我那在用调好离山机，哈。哎，我有煮一寡物件来，啊，你慢吃一下。美管姐啊，阮无煮给吃啦。嗯，老公，你看，阿达拉嘞？阿达拉哦，你把阮一个骗走去，啊，连水果刀也嘛煞杀出去。
我听小公吼，伊可能去找张文斌报仇哦。嘿，啊，那是谁？周伟，你去对，我跟你讲吼，阿达达刚刚提刀去找文斌嘞。嘿，我叫过，啊你嘛睡过，好。大姐，妈咪，你在创啥？你进去啦！文斌，阮阿哥买好马哥回来公司，我今日过夜才买起来啊。大姐，无猜你甲文斌做阿嬷遐尼济年，你敢拢无了解伊的个性？伊既然讲出来的话，都无可能会改变，更加无可能受到任何的威胁都改变伊的主意。伊即摆是咧教囝，你安尼是咧成囝，安尼真正是互文斌歹做人。紧起来，较不让个人来互歹看，紧来！啊！你来看着我妈咪。歹看，歹看就歹看啦！我这个大母做到这个程度，予人安尼看起，我管什么歹看？文斌，马可是咱亲生，不是我伫外口有的，对别人的查某囝拢遐尼啊宽容，是安怎对马可、对家己的亲生后生要安尼对待？妈咪讲了无对，第二。你无感觉你对马可伤过严格，安尼对伊真正足无公平的呢？什么拢唔知啊！我对你妈的气性，给我付起。你不爱让马可回来，我就不爱起来。好，既然妈咪拢跪啊，安尼我就无伊照会跪。我两个就是要跪到你答应为止。你无假真正是哦。真心呀！你竟然对你的亲大爷下毒手！大哥啊，你是在讲啥？我哪拢听无。别来假！所有代志我拢知影。当初是陈国在爆炸时阵，苹果根本都无死，是遭你变脸干死的。走！阿达拉，你莫靠坐，你甲文斌娘说是阿母，你当然来诬赖阮文斌，我是咧道理哦。哥，做你去，我想着啊，当初是你这个甲一个笨手已经做伙啊，所以这样代志你冇掺卡中着，所以你才一直替伊讲话，你是共犯。阿达拉。伊大叔讲代志，敢有证据？若无证据，你莫来乌白胡乱。哈哈哈！二十几年前的代志，你叫我提证据？哈？大哥，你即摆是咧讲啥啦？你讲文斌，甲伊哥哥害死啊？真有可能啊？你是毋误会啊啦？大哥，你冷静一下。阮弟弟的人，伊种注重的就是亲情，伊无可能害人。我惊恁一对母仔囝，啥物代志拢唔知影。你唔相信？你要结婚？我坦白甲恁讲，当初是甲苹果送去病院的迄人，我已经抓到啊！还有，那个看护阿红啊，伊在信中之前伊就讲过，在苹果过身的迄一天，又看到一个甲苹果实在一模一样的人为病房内底走出来。我请教一下，那个人不是伊相识小弟啊张文斌，还有什么人？讲啊！世间上生做共面的人虽然并无多，也不过并无代表绝对无。我就知影你安尼讲，
但是这做江面的，啊，不过走来骗兵哥，和闭关的迄个土地人，敢那有一个人，就是张文斌，你敢讲不是？大哥，你的意思是讲世界西餐厅迄块地是文斌把锁骗过来的？当初是我感觉足奇怪，张文斌那雄雄走来找闭关啊，我就感觉你绝对有问题，有毛病。啊，若无你是安尼要甲闭关啊办官优惠，啊？你阁甲一个对地上完全无了解的总会，又入去你百富集团，啊？你这么霸气闭关也无要紧，就是你小心伊手头一块地着无？当初时，你甲兵哥害死时阵，是毋是嘛是为了土地利益？现在是你霸占你家产，你这么说讲话，拢是你家己想的，绝对不是事实。我怎拢不相信你所讲的话？兵哥对我有恩。闭关对我有情，啊，可一天对我这以外的客人，总会啊，我今仔看清楚你的真面目，我绝对无让你成为伊其中一个人。阿达拉，伊都所讲的啦，拢无算是证据，你无影无证，你莫后壁讲，阮哥是我害死的哦。你安尼无证无据，就讲阮文斌是杀人凶手，真正是笑到乌白花。你讲伊是凶手，证据提出来啊！你若提不出来，我绝对告你。郭龙梅，莫甲伊讲。阿德拉，我看在阿叔有分账啊，你即马赶紧离开。阿叔，我打电话总会叫来接你，啊？无唔对，你的客兄崇辉还搁在阮的公司上班，文斌才甲伊升起来做副总。你若希望伊平安顺遂、前途光明，上好就是乖乖听文斌的话。啊，若无，今仔遐尔啊失败，哪会搁会当遮尔啊臭屁？你台人一点仔都袂紧张啊，哈？兄弟，你把所有证据拢已处理掉啊！恁两个人真了有心机啊！好，我今日无法度有证据证明你杀人，嘛无法度用司法来替阮边个讨一个公道，更加无法度我做每过一个平安日子。阿丽，阿我只要，阿丽，阿丽，我不要死！站，站住！阿达，太郎是当罪啊！你唔惊叫过来关啊？关！关什么算事？当年你哥为着我才死的，你这人情我欠伊已经三十几年啊！莫讲唔乖，就是讲要替我这条老命，我嘛心甘情愿啊！破病啊！不要紧吧？不要紧啊！你少讲你个不要紧。想要吃药啊？来来，等下我给你吃哈。
我多做一。你那对我还黏温柔。嗯，是这啊。还能半边啊，我对你对好好的啊。文斌。嗯。家客吼约好要开会，时间差不多好出来了。哦，已经给促销了啊。啥那边促销？你无光说这半边，我对你兄弟是文斌较照顾。咁多去食药啊，胃病啊，肝炎好嘅。来，师姐，你去挂水啊。对，我就有破病，文斌才会听我的话。文斌，我爱你一命，活一命。啊！文斌，孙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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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我救！不管了，不管你来救了，不管，不管！孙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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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德，阿德，你求求我！闭关了，我只是要替冰哥讨一个公道尔，我不知那汹涌走过来，我不是条工的。孙子，孙子，你别死，孙子，孙子，你别误战机，孙子，孙子。文记的按摩椅有独家的六分钟追梦模式，李佳武创新的石墨烯升级，会当好你一夜好眠。嗯，就舒洗。多谢，来。阿公，你辛苦赚钱，我煞不出去用仙人跳的代志，我实在太不习惯。我你想怎啊？那点点不讲话啊？啊，你怎啊想怎无回来？啊，是嫌我讲无够温柔，所以怎啊去期待温柔乡？想怎？啊，饮一杯水啊。方向上提起这件代志，原来是传说中的女人的第六感。哎呀，我做出安尼对不起伊的代志，绝对不会怪伊的。不行的，我袂当让阿峰离开我。好啊啦，豆豆恁啊，看你这个表情，你是不是搁做一挂奇奇怪怪的代志？好啦，好，哎呦，我问你哦，假使讲我若做出对不起你的代志，你敢会原谅我？爱看是甚物代志？比如讲我饮酒醉啊，啊叫人捡尸，啊就是一种身不由己，不是我自愿的状况，你敢会原谅我？好，我知影你目定睛看，你就亲像圣母玛利亚咁款哦，发出圣光，你绝对原谅我，对吧？嗯，阿哥，假使讲有一天吼，你若真正敢反背我，啊，做出迄种袂记情的事，我跟你讲，我绝对会跟你离婚。
所在无情，如我这么奇怪的问题，你是不是心内有鬼？做什么代志？啊，跟讲。无啊，我这就是哦，假设啦，我是一个假设性的问题，不是发生在我身上的代志啊。好，别讲话紧，安尼哦。我就直接去问马德龙。没有，别去问马德龙啊！哎呀，伊即马哦，头家阿嬷咧烧，因为哦，姐也甲伊警告过啊，讲伊即礼拜哦，若是阁无提出药证，伊就爱加吃昏倒。欢迎光临。哎，你好，可以帮我介绍一下按摩椅？哦，好啊，没问题。我你试用一下好不好？谢谢。嘿嘿嘿。阿妈，你等一下。好。谢谢。好。这件代志若是别扛，我绝对会修复的。唉，我是会当去倒位借这300万来买这相片啊。你听到，叔叔，看你面子，看你面子啊！叔叔，看你面子，好，叔叔，叔叔，叔叔，他拎错蛋子，以前妈送的来。好，多谢你，叔叔，叔叔，你别用担心。我不要你有代志，顺子，顺子，你听到我叫你无？顺子，你把伊叫醒了，顺子，阿伯，顺子，顺子，就这样哟。李曼姐，你先带来隔离啊。你看错不？你受伤不？顺子，我报警，我报警。顺子，你来加工吗？你个身体，请你保护。你来替我动一动了，哈！阿伯，叔叔，我嫁予你了后，你就是我的天，我的一切，我的世界，就敢若你，还佮咱的囡仔，你若是还佮有一点点啊可怜我。我拜托你，把马口调回来，我，这是我最好的亲戚。哎，叔叔，妈咪，叔叔，妈咪，你醒醒，我带我回去，拜托你。我带我回去，拜托你，快点。谢谢，谢谢，俺马上输血，请家属先去边收单子嘞，卖好来我去救。好，行，拜托你。来，谢谢，谢谢。看到，我看到，妈咪为着要救你，连家己死嘛弄得歪地啊！啊你嘞，你是哪对待伊的？互伊甲人讲过样事，孤单寂寞，即嘛阁有你受重伤，你拢袂甲介绍，拢袂甲对有亏欠无？万一妈咪若是安怎，我看你变安尼无啦！马可，好啊啦！真是病，你别当遮大细声。即摆上重要，就是予医生好好帮妈咪急救。阿伯，你有受伤，有要紧吗？呀，我内即摆啦。伯阿生命迹象稳定，康翠马上已经指挥啊，只是
是啥啦？伊应该是有去伤到脊髓神经，所以不管我哪刺激，伊的下半身都无反应。啊！无反应，哪会安尼啦？啊，感觉我妈咪伊的半身不遂，以后拢无得走路啊。你先莫紧张，再来还经过详细检查，才发到确定。我拜托伊医生，你来给我妈咪医好，拜托的，我来拜托，你得给伊好，拜托的。拜托了，帮我妈咪医了，拜托嘞。你放心啦，我跟乔郎联络，阮的前院长吴清源医师，应该马上就会赶过来啊。那呢，我先继续去替病人处理伊的口水，恁得先伫休息区稍等一下。好，行，多谢你，麻烦。没啦，多谢啦。啊，大姐，哪会变到安尼啦？万不你真正若袂行，安尼后摆毋着变废人。什么废人啊？你嘛伫遮搞妈咪拍一撮哦，你就搞走啦！我是想话是讲，还是拄只医生讲，毋是我讲的。我妈咪真正就可怜的。只是啦，为了真辛苦的，啊，大家都念经拜佛，我做啊，只啊那么保庇，天公伯，你想乱丢害老母啦？是菩萨无保庇，是妈咪见着人，才让伊翁婿拖累的，一世人咧吃苦受罪。阿妹，要带你这么狼队，我已经叫保全家己起来送去警察局啊。真好，敲电话律师，叫伊去我办公室等我。我一定把他拉，护士大姐。好了，别哭，别哭，妈咪一定会平安，不过难过。真的吗？妈咪，你一定会平安无代志，一定会平安无代志。玉桂，玉桂姐，小慧，你来啊！玉桂姐，我听讲大哥去往抓来警察局哦，当然来看一下啊，啊，这么情形安怎？我今晚可以陪我来接受侦讯，阿妹出来了。啊？那这久？我嘛听讲哦，赵文明太太哦，为着伊受伤，敢有这严重诶？哎，美冠啊，真是足歹势诶！啊，你明明交代我讲哦，一定爱阿达来挂好诶，我来早起阿达来甲我骗去，就安尼走出去有我件代志。歹势歹势啊！我安尼讲，这甲你无关系啦。那是家己阿达达安尼吼，哈尔啊冲动，别人讲也无要听啦。即马错过已经造成啊，哎呦，我嘛袂赴啊。大哥是为着要替兵哥报仇，伊才安尼做啊。伊就是安尼哦，重情重义重兄弟的人，伊无应该要叫人去关起来才对啊。特别用意是好的啦，啊，不过方法唔对啊。啊，做这款代志之前，先拢无要参详一下啦。是讲哦，你内面是会烦恼嘞。因为这个伤害罪哦，落来对方提出告诉才会当成立的。啊，这张文斌跟你那个是真正的嘞。啊，我来中午小个协调者，应该啊，当然是袂去用开啦。啊，国父国父，虽然哦，我甲爸爸啦无真正交往，也毋过算算嘛是朋友。我去找伊啦，想办法咯，替恁求情啦。哦，多谢。本来哦，本来是文斌伊爱交阮认识的。啊，因为阿达那哈尔啊冲动，反倒当是变成阮来去求文斌来原谅阮。这阿达那吼，先讲讲袂听，实在足袂晓想的啦。大哥出来，阿达那，你过来，是你啦。你这么搞回事，你有心路用？啊，当初你要做这代志时，那也袂去想一下。警察先生，啊，阮客伯哦，拄仔才开刀，啊，工序也要好完，啊，恁代志问过啊，笔录嘛做啊，
看会当让阮身体搞保啊。这个等阮家医生给检视，让检察官来做决定。他是杀人未遂的嫌犯，恐怕没那么容易就交保。什么杀人未遂？你在后面讲啥？我是张文斌先生的代表律师，目前杨顺慈女士还在医院抢救，伤势非常严重，所以张先生坚持要提告徐进达先生杀人未遂。哎呀，这下惨啊！这代志我们就不同的大条呢。你这话是在讲啥？我杀人未遂，啊，张文斌呢？他啦。你害死个家亲哥哥。你这是杀人用酒啦！你这算就是犯了制裁。这肯定停的啦。你管啦！我是要来领情啦。这多年来，我才知道边个死到这样冤枉，死到这样委屈的。我想要替伊讨一个公道，敢袂用得？就准讲，我若要叫乖吼，我嘛爱伊一条命，换一条命啦！请你较冷静个，莫大细声。我来叫你大细声。我讲实在话还是袂用个。刘明斌伊要告我杀啦。好啊，再去告，以后就再查什么伊啦。启明啊，这警察叫了，你莫去讲啊啦。张辉，您爸爸对我稳重如山，为着伊，我连我的命都当无要滴啊！我拜托你，一定要给你妈妈找到证据，爱甲害你死恁老爸的迄个给我发落来制裁，替你爸爸讨一个公道回来。柯静达先生。我现在要把你移送地检署。你别给我欠啦！阿妈，我警告你哦，你最好乖乖配合哦。行。六哥 ，Michael， 拜托你，你尽量别找我。但是你个不管，我给好啊，叫过去。你一定要让张文斌受到报应，啊！伊赔比我一条命啦！谁啊？你别讲，你有听无啦？谁啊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你这把手铐铐条，你讲话有较大声、较冲暴呢？你何必这样害咱这这么大压力呢？你这把情绪上激动啊！我呢嘛先保护伊啊！行，我来救，我无罪，是啊，咱这卖发落来保护歹啦。谁人无咧保护好人？我唔敢玩，我唔敢玩啊！对啦，佩佩啊，干啥啦？啊！小姐，小姐，你听我讲，你先配合你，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把你救出来。你看，我听你，我拢听你。小蛋，小蛋，你啊，警察先生，警察先生，国人讲大哥以前哦，是这个天王的主持人，阿你小仔，嘴也袂歹看，启明，启明，我。总辉啊，我活着的时阵，你也较少要陪伴你妈妈，唔当让伊讲为我来流目屎，有听？大哥，麦克，啊，用吧，还是他那个礼品。我真不假，你先来讲一声多谢，拜托姐，娘弟，以后
麻烦你甲照顾美观人物阿囝，甲斗三工去。拜托，大哥啊，你莫讲这种话啊！你讲这袂准，你爸都要讲怪一世人嘞！呸呸呸！卖讲啊，你这边在胡编讲啥物啊？来来，你就放心啦，阮这兄弟绝对会想办法咯，不要你入去关啦。上升的时阵啊，对方今麦已经啊提出告诉啊，而且告的呢是杀人未遂的。我看这个代志哦，可困难啊，咱要赶紧想一下办法啦，找一下律师哦，替大家辩护。啊，若无啊，大家真正都爱去关啊。你看，这间公司的头家足有爱心的呢，伊甲足侪社福机构合作，提供资源予偏乡，或者系较欠资源的囡仔、长辈，还佮有家庭。安尼真好啊！我有听讲啦，这头家伊是认为讲，咱人吼唔呐爱食了健康，啊心理嘛爱健康。假使讲咱若是愿意帮助这个人，伊就甲咱的消费佮捐款出去。或者系社福机构，等于是咧替咱做善事嘅，也就是讲，咱买物件，嘛等于是帮助咱家己，是不是这样？想起到咱买保健食品是顾身体，但连心理嘛健康啊。对啊，所以你讲啊，这个头家是毋是有爱心嘅？咱等下一定爱甲支持一下。李丽，你找我什么代志？有一个代志啦！妈！你来形容出糗啦！你在做啥哦？你搁敢问我？我问你嘞，你是那介绍 Michael 跟恁姐姐相亲啦？你有影是赔了真个款哦？我才想要找你算账嘞！你去告诉家己做了好，家己修理，青岛嘛啊！哎呀妈！这件代志真正是误会啊！我嘛甲姐也解释过，我嘛唔知啊。阿姐也嘛甲我解释过啊。好，你莫再来一届，拜托了吼。听人妈搁安尼乌白母，讲啦，找我到底要怎啊？着正前阿凤甲姐姐有甲我提示过，讲马德龙这查某囡仔不简单。我都无咧信道，佮加上马德龙会讲一挂好听的话，我欢喜。所以就出代志啊！出什么代志啊？你应该不是搞做对不起阿公的代志啦吼！迄天我着饮酒醉啊，叫马德龙找着机会，互伊翕着我甲伊倒伫个眠床顶一种白起时的相片。后来伊去甲我威胁，甲我讨300万，叫我甲遐相片买转去。妈，我真正是想要帮我，才来拜托你。妈，你借我钱好无？高少伟，我真正让你气死呢！我偏偏就说头壳好，你啥袂晓提出来用啊？大夫人、大夫长，佮咪不接触嘞？啊，就算我佮卡那天真，嘛爱知影分寸啊！谁会发生这款代志？谁拢完全袂晓防人啦？你是富贵本的董事长呢哈，
去看这么低落的生命条，你还丢掉？我真是哦，还袂用的，凭啥？凭什么应该你肯花那大块钱啊？这款查某若怀着着甜吼，怀知影滋味，以后是毋是欠钱拢来找你？我绝对袂顺眼。爹，来报警。我问你，你跟那个什么龙的，到底有安怎？我一讲就人家醉茫茫啊！我真正无印象，我到底敢有介绍？大，你够够吓的啦！你跟你叫什么？你知无？啊？你有跟人安怎？你竟然不知影？妈，我真正是饮酒去搞代志啦！若无我绝对无可能去对不起阿峰啦！妈，这件代志绝对袂当报警。阿爷，让阿峰知影，一定会足伤心，对我足失望，阿妈足受气，一定跟我离婚啦。知就好，你既然知影代志严重性，啥个不知出来？你讲。妈，坦白讲。我一个人见笑不要紧，但是我袂当甲阿公嘛看到落水。这件代志若让别人知影，遐原本怨妒阿公事业成功的人，一定会找到空房。阿公就会变作箭靶，遐人会讲足侪歹听话，让伊无法度落台。我是一个查某囝，我家己做唔对的代志，我家己承担。但是我袂当让阿公嘛陪我做伙受罪。妈，我拜托你，借我钱，解决这件代志，莫让阿公知影好无？啊，谢谢。好啦，看在阿公面子，这笔我就跟你斗三工。按哥话你讲哦，这件代志你上好给我收尾，收我先留着了。我知啊。这届的算是做一个假事，我以后不再还啦。上好是安尼啦，我跟你讲哦，阿芳若真正跟你离婚，我连你这个后生我都不爱顶。爸，是的，多谢。我是让你气到袂晓讲，我若生甲你甲恁阿兄亲两个安尼，这就是要出事来搞我讲的袂这里面有三百万。这是切结书，等你签名才当提钱。放心啦，我马上签。蛋姐，马德龙，你是不是有遇什么代志啊？什么代志？橡皮，你马上把橡皮滴滴掉掉，然后提钱，马上给我走。唐所长，若是你甲伊过即款假冒的生活，以后我就袂阁再来搅扰你啊！放心啦，相片我马上就甲删除。小蛋姐，总经理夫人，唐所长就好乱心甲我欺负，您看，这都是证据。好，姐。您替我解释。马德龙，你涉局陷害阮小弟，看伊单纯甲伊陷害，那安尼，你阁恐吓伊甲伊偷钱，阁甲伊创滴？你若准讲阮国家的人拢亲像伊共款，遮尔啊简单就去互你骗去哦？总经理，我无，
我无说叫韩海当处长，是伊就乱性甲我欺负。马德荣，你即马掠准讲你家己上解巧，其他的人拢是讲的啊。迄天到少爷啉酒醉的时阵，德米在第一时间就已经甲我报备过了。你设计高少伟想要甲伊仙人跳，伊唔知道要安怎解决这件代志，所以才来我的店的。啊，讲话嘀嘀嘟嘟，面色阁足奇怪，嘛唔敢讲伊去予你恐吓的代志。迄个时阵，我就已经去怀疑啊。我已经甲总经理啊，已经有调走人的监视器，你刚刚一举一动，我拢有看到。德米离开无偌久，你就提备用钥匙。你去高少伟的房间，要唔过无十分钟你就走出来啊！迄十分钟，你就是在翕相对吗？到第二天早起，你搁入去间房间，无到十分钟你搁出来啊！所以我伫咧想讲，伫咧迄十分钟内底，你应该是伫咧恐吓伊，该偷钱对吗？马德荣，我考考你。即马马上把这些相片拢删掉，你若是唔跟做，我会当告你诈欺，还告侵害配偶权。别拢是查某人，恁看到我去有高少的欺负，若无同情我，我安尼联合起来欺负我，恁真正是食人狗狗。我要去报警，我要甲记者讲，把这些代志拢压压出来，让大家评理。我才是受害者。讲出来吼，你若真正想要去，安尼紧去，无需要等到半夜街口拢看。马大人，我跟你讲啊，我无这么戆啦，真话还是假话，我分得出来，无可能让你骗骗去。查某人若要出代志，只要十分钟就有够。搁再讲，我敢有需要为着钱，安尼出卖我家己的名声？马德龙，就是因为白白拢是查某人，所以唔得无想要为难你，给你一个台阶下，给你一条路行。你若是巧巧人，我可劝你，赶紧把相片删掉，然后即马随马上离开。我希望你家己哦，会当好好冷静想看卖。我即马手头有证据会当告你，啊，敢讲你的后半世人？想要留一个暗底，啊，想要哦，在监狱内底吃免钱饭啊！安尼会无？我去办公室收物件，随着上爷离开公司。是。请。阿华，姐，多谢恁出手把我斗相共，若无我真正唔知要安怎。多谢您，高少伟。第一时间，你是安怎无甲我讲这件代志？是安怎无来找我参详？家己去找妈借钱，想要甲这件代志抹白？你敢知影你即马安尼做？你只是家己胃口愈饲愈大，一直甲咧偷钱尔。因为我先这种代志，我感觉。足见笑的，我无面去找你，我嘛唔敢甲你讲啊。然后，请你原谅我，莫阁受气啊！你让我转去哦，过算盘还是要过正盘拢会用的，请你原谅我，莫阁受气好无？办法先去想代志，你干那烦恼，讲我是不是会生气？当然的啊，因为
我无想要让你受气啊！你受气哦，是你的世界末日更加严重的代志呢。高少伟，你敢知影会发生这种代志？就是因为你一直听信马德荣，伊才会软头轻滚。伊才抓准讲你这个人足好欺负、足好骗，想要恐吓你去得到遐个钱。其实伊嘛无看唔着人啊，因为就敢那差迄一点点嘛，伊就会当恐吓你去得到遮个钱。我知影唔对啊，你该当卖个讲这个代志啊，这代志嘛解决啦，啊伊嘛无摕到钱，我即马就是伊嘛，你当原谅我。高少伟，什么都卖个讲啊，我即马干那想要冷静一下，是唔是要原谅你？以后再个讲。好啊！少伟，少伟，少伟，阿芳今麦在咧生气，你爱过去找伊，更加生气啊！姐，你一定要替我甲阿芳讲一下，看我爱我哪做一工，伊才会肯原谅我。我拜托你，我真正就爱阿芳，我袂当失去阿芳啊！少伟，两个人感情要建立一个好的关系，是真困难的。啊，若是要毁掉，那就简单嘞。你家己真正应该好好反省，到底阿芳伊是为虾米生气？伊到底是在气虾米？我要好好反省，我要好好反省。Michael， 最近天气这么热，弯道冷气又搁歹去，去家家讲吼，爱买新的冷气回去呢。啊是讲，这冷气的牌子这么多，我算唔知要买对种牌子呢。老大，你哪这么好运？这个代志哦，你问我就对啊。新冷气我是专门考的呢，就给我这个冷气达人 Michael 来替你介绍、替你讲。啥会啊？连冷气你又搁是达人哦？哦，你别搞骗了无？我骗你是要创啥啦？一个月前哦，我才买一台冷气，那台冷气哦是我比过所有冷气牌子哦，最后才订到这么好用的哦。我亲身体验过，好，再介绍你用。安尼。行，带你来。阿兰，这边啦。欢迎光临。你好。你好。阿兰，就是这台啦。它有独特的纳米房屋处理，可以有效降低哦脏味灰尘附着在上面。哦，哎，你无讲，我阁不会注意到呢。你看起来哦，你是有做功课才买物件的人哦。阿你刘总甲我讲的哦，真正是无你搞唬人。啊，拜托哎，我会去世界唬人，我都袂唬人你啊。咱是啥物交情？为着这台哦，今嘛是我的新来安娜达，用过你才知也好。这位先生，你实在是足内行的。这台冷气有上大的优点，就是伊有 Easy King 的功能，伊的导风叶真简单就会用个拍开。你看安尼就用个深入清洁，冷气就会用个清甲足清气的，冷气也比较不会有异味。你真正做起来哦，真简单又够方便的吼。是啊，冷气哦，伊无卡大声哦，伊就较省电啦。我跟你讲啦，我这冷气达人麦克唔是叫假啦。看起来这台冷气哦，得当解决我上大的问题啊。哈哈，麦克啊，想袂到你真正是冷气达人的哦，介绍我这么优秀的冷气啊。这小可代志啦，后摆出去冷气就给你请倒啊。请你拄啊好呢，啦。是讲哦，咱欧巴 F 是真久无做伙食饭泡茶开讲啊了，啊，是啊，是我老大爷啊，这摆大哥母这条是真有够大条的呢。
我看哈，我等下就约个先看一下啦。是啦，是安尼甲看啦。诶，要唔过虽然讲打过一摆哦，是有较冲动做唔到代志啦。要唔过，嘛不是讲袂当原谅我对无？哦，希望天公伯啊，甲保庇一下，保庇一摆哦，会当平安无代志啦。行啦。黄雪晴甲季凯手走。是啊，我拢阿爸母看，都回手走啊。是的啦，李医师，我真正唔知影黄雪晴哪会从走来我甲何先生约的所在。是讲，伊硬要甲迄季凯手走，就表示讲伊心内有鬼。莫怪哦，之前来找我的时阵，我听到我敢若想起什么车祸的代志，爱行到迄面色青顺顺的。刚刚黄雪晴真正是开车弄坏啦。不过，即摆咱也无证据啊，也无法度知影真相啊。你莫安尼想啦，无得靠迄支卡内底根本啥物拢无去着。而且讲一句坦白的，我根本就无想要追究有啥物车祸的代志，因为我认为。那提供白有目睭，伊确实真正有做，那那提供白一定予伊受着报应，根本就免那费心。小云，你面色看起来无啥好呢，啊，敢是进行手术还袂完全恢复？啊是。即马身体有无爽快？无啦，我真好啊，哪有无爽快？敢毋是发烧啊？体温有淡薄悬呢。无啦，应该是天气烧热。你住他！刘准先，我小玉，你明明跟李天宝做伙，现在你要骗我？我跟什么人交往？敢有需要经过你的同意？你家己讲你家的话，你想要跟我做伙？你现在转一个心的跟别的查甫人做伙？你现在要你做贱你家己？高俊生先生，你是在讲你家己哦？你对你的前某刘佳佳？啊，还有你现在的太太黄雪晴，啊，还有我，也都做过同样的事情啊。如果真的要说起来，你才是劈腿惯犯。我不是。你不是？这真的是我听过最好笑的笑话。其实我对你是真心的，要不然你却利用我对你的爱来报复我，还要抢走我的后生。你哪会当你做？你对我是真心的？那安尼你是安怎会当离婚跟我做伙？你做袂到嘛？所以你不好清楚，不是我不爱治你，是你无法度把我留落来。你根本就是干那想要享受大宝小姨的好处，你不是真心的付出。王小鱼，王小鱼。想要靠我高君生今仔日，让你这款查某囡仔去骗感情，这就叫做夜路走多，总会遇到鬼。你对我的故事我拢会记的，你唔让我好过，我嘛无可能让你好过。什么故事？我听无你咧讲啥呢？啊！不过你莫抓准，你把所有唔对拢塞乎别人，你的良心就会较好过。啊，歹势，我煞袂记哩。你甲恁某同款，拢无良心。你甲我讲良心？迄天伫恁厝里，你甲恁妈讲的话，我伫外面拢听到啊。要不咱来找恁妈妈，当面对质。哎，刘俊生。你哪会当对一个查某囡仔去下动手啊？安尼意思，我会当对你动手啊？你竟然敢跑啊！你敢跑啊？好啦，
啊！干脆先别搁怕。哦。你讲个清楚，想怎你要骗我？为什么？一个查甫人欺负一个查某囡仔，袂歹势。你是什么人？关什么用啊事啊？甲你无关系，我就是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。你倒食白酒，看到我欺负啦？小雨，给我放开！拄食到来警告啊，今日卖靠着查某囡仔。我要欺负伊，因到底要放手无？因要放手无？哎，我放手会用的。我算到三，卖给我看到你。小云，进。黄小云。能。三。我真正想不到你是这款人。你有要紧吗？李医生，李医生，你有要紧吗？哎，谁来？有条凶吗？啊！阿谁啊？阿谁呢？叫做天呢。多谢，多谢。我来就是最巧合的那位李先生啊。是啦，李先生，多谢你跟我斗相共，搁专工把迄行车记录器的记忆卡提出来给我们。麦客气。俺哥真可惜，记忆卡给我黄雪琴提走啊。俺哥安尼就代表伊这才是伊，跟这巧合一定有关系。不过起码已经无证据啊，就算讲知影伊就是肇事者。各位当安坐啊，小云啊，你心蛮实际啊，我相信一定要有其他的办法。哦，啊对了，你讲你的烫伤有较好无？烫伤？小云，啊你是当时烫多少啊？托黄雪琴手指甲一讲啦，一条过去弄去浮身哦，还鬼火哥车倒伫个小云身躯顶，还去烫着啊。啊，你呢？你没说啊，不要紧吗？哎呀，没说太严重啊，是说是我自己没设立啦，才会让黄雪琴有机会不及出来。这就够可恶的，我本来打算说我要追究车这件事情，但是黄雪琴为了自己的利益一直在伤害别人。我决定了，我要让黄雪琴为着开车弄坏这个代志付出代价。一个小云，所有你受到伤害，我嘛会做一个介绍。黄雪琴还佫对小云做其他的歹代志，伊人做死得大哦，济哦，而且一件佫比一件苦，佮亲像。李医师，你莫佫讲啊啦。那是我跟黄雪琴两个人的恩怨，我不想要再牵连到其他的人啊。好啦，我再去想看卖啊，敢想其他的办法，把迄纸卡摕倒转来。我看真困难，黄雪琴无遐尼戆啊，伊无可能把物件吼，搁留落来，会罢免叫伊毁掉啊。哪里 Johnny？你刚有把你行车记录器内面迄个记忆卡备份起来？我从来冇查过，所以我唔知影讲伊是毋是会自动上传云端啊。而且佫加上我之前失去记忆，所以迄个账号密码我即马拢袂记哩啊。阿斌，你敢有挂？啊对吼，哼，我煞袂记哩，电脑你专门的哦，啊交你啊。没问题。李氏，小云，最近放心，这个代志交我卢比吼妥妥的。嗯，放心了，我一句不为。
我就袂当落去啊。我先来调查。林毅，对啦，何先生，我借问一个，迄肇事逃逸，敢是重罪啊？是啊，是重罪。啊，不过黄雪清也是超过伊开车去两人吼，迄都唔是肇事逃逸啊，迄是杀人未遂。杀人未遂是公诉罪，迄时到一定会去法官判定。安尼真好，叫家己小查某关起来，你才袂出来害人。喂阿爸，你有法律的问题要问我，哦好啊。小姐啊，现在什么状况啊？大副律师讲啊，开刀已经开煞，已经转去恢复室啊。请恁爸到即摆要出来啊，讲清楚手术结果嘞。爹地，你放心啦，我相信阮爸真紧就会出来啊，而且伊真全力，伊伫好担妈的。真会，我妈咪若是冤枉，恁一家人我绝对会报恁煞的。没错，手术是不是真成功？应该顺势报给你了哦。总裁，丢我脸都伤了，我选择治罪，我宁愿救你啊！那叶下半身不是瘫痪，以后就有可能要接入你。我不相信，不可能。我说，你给他百万，他给我顺子了。你是权威，唔管要开偌济钱，还是要送我国外开刀，我拢愿意。我说，拜托，你怎么去联络我？李总裁，我是看你结果，大家都无得接受啊。我那个血哥较好医疗方式的，咱丈夫的情绪，我那个检查一届。啊，今麦以后有只进步，咱大家都莫放弃希望。小姐。带两万出去，外交医护人员该公家手术了，以外交咨询。李总裁，那我先来走。今麦上个重要的，你家属在讨论看卖。啊，丈夫的亲戚了，看里面该公爷身体状况。小姐，呀，爹妈，我了。爹爹。你敢真正要直接跟妈咪讲？安尼对伊来讲，真正做残忍的。啊，不过这种代志，也无法度温暖。这是阮张家的代志，轮袂到你插嘴。不然。我有个孙子。叔叔，你怎么来呀？叔叔，你怎么干完了？刚出去过一天，我一点仔都袂感觉无爽快，嘛袂痛。听讲是湘琪的爸爸替我动的手术，对无？真正是一个足好的医生，等我以后哦，落床了一定要亲身给他洗倒下。我已经有。刚刚医师讲过多谢，你将只好甲你兄养好多啊。我的伤哦，应该是无啥严重啦，啊，就多伤啊尔。等空嘴哦，拆散了，我就会当出院啊，对不？妈咪，你才拄动完手术，先好好休困。以后代志，咱再偷偷问医生就好啊，好不好？对了，
我应该都说啊，见过面啊，我绝对不可能跟他闹，放过阿达啦，过一天阿姨搞不来样。我相信俗话咯，一定害我一个公道啦。也不过文斌，我要求你的代志，你袂放袂记得哦。是啊，伊即马需要是好好休困啊，其他代志哦，你帮我弄啊。文斌。大姐，你莫一直讲话啦，你先好好休困，安尼身体才会当赶紧复原，才会当出院，文斌才会放心。文斌，你等下要到新加坡那边会议视讯，时间差不多啊，好回来公司啊。只要有爸爸和马可在的，应该是没有问题。阿伯，我叫湘琪哦，找上好的看护来照顾你妈。我最近哦，买鸡来陪伊陪你妈，知无？我知影，我一定会。是啊，那我等你公司啊，几位哦，我再来看你啊。多谢你。小白，快来睡多下。你待会我休克，啊。你嘛回去啦，你若有工作爱无闲，找你去无闲，我才无代志啦。妈咪，即摆上重要是你的身体，我已经打算要去公司，我要去请假，请长假，我要来陪，好好甲你照顾。哎呦，我的伤也无啥严重啊，哪有需要请长假啦？恁爹地拄只唔受控啊，会替我请看护啊，啊？袂用的啊，我哪会放心，别人来甲你照顾？啊，而且我吼足久无放假，我来放假，啊，好好来陪你啊。阿妹，一定吼足紧就好起来啊。我无代志啦，啊，平常时你上乐观啊，你今仔日哪会安尼？也许你有啥物代志，我甲我讲。姐，啊，拄则毋是讲你要转公司请假，袂生气啊？对啊，妈咪，啊，我生气无用，啊，我等下吼再来交班，我想转去，啊，我等下就来看你啊，吼。交你啊，一切拢爱说你哦。好。你也甘在看我，讲出侪，讲出侪，就歹听的话，是嘞。马可，我知影你忍耐足久啊，歹势啦，予你委屈遐尼久，妈咪哦。有把握机会，我做我该做的代志。妈咪，刚刚你是跳过，
我靠近大概这件事情以后都别说了，不管是意外好还是跳高意的结果就是这样啊。妈靠，妈咪应该做的我一定会去做。妈咪，你是要这样做，这是你的身体，你把他你把他怎么你又疼，你受这么严重的伤你知道吗？你会当更加好，妈咪什么都不要紧。来把握这个机会，让恁爹爹搁把你调回去公司，重新重用你，知影无？